中国海军对航空母舰的渴望由来已久，通过内公开报道的很多资料就可以来知道。从上个世纪60年代那个艰难的岁月开始，中国高层的有识之士就未雨绸缪的预先计划安排了国产航空母舰的论证和摸索工作。不过说来，在中国发展航空母舰的过程中，也曾经有一个西方国家向中国提议有条件的免费赠送一艘现役航空母舰给中国海军，帮助中国从头建设现代化强大蓝血海军。多年法国航空母舰和舰载机法国，这个建议当年听起来很有诱惑力哦，呵呵。不过接下来再仔细看看法国方面开出来的条件，就有点明白其中免费送现役航空母舰的道理了。法方赠予的航空母舰只能在法国进行改造工程，也只能使用已经明显落后于时代的法制超级军旗舰载战斗攻击机及其配套的武器弹药，呵呵。原来法国人在这里挖好了坑，等中国上当后跳下去哦。法制超级军旗舰载战斗攻击机，因为法国是世界上出了名的浪漫国度，具体说到工程建设方面突出的缺点，就是法国人做完一件事情时间会拖得很长不说，价格还高得离谱。法国生产制造的军工产品就更是具有这个光荣法国特色。尽管以今天中国眼光来看，法国航空母舰技术并不先进，但不可否认当时对中国来说还是具有一定的诱惑力。不过考虑到当年军费支出水平和法国人工程建设一贯的拖沓作风，工期能不能满足中国方面急需先就不忙去说。法国人免费赠送背后暗藏的高昂改装费用和舰载机采购费用，就阻断了双方继续谈判下去的道路。中国国产新航空母舰正在抓紧海事，接下来的故事中国军事爱好者朋友就耳熟能详了。中国经过了改造前苏联没有完工的瓦良格号航空母舰，获得了完整建造现代化航空母舰技术能力和经验。今天我们第一艘国产航空母舰已经经过了四次海试，即将交付中国海军正式服役。第二艘国产航空母舰在东南沿海开工建造了一段时间了，可以这么自豪地说，第一艘国产航空母舰服役之时就是第二艘国产航空母舰下水之日。到了那个时候，中国海军就真正成为了拥有双航母特困编队的亚洲第一海军。俄罗斯自己要大修一下唯一的航空母舰都困难重重。说起这件，法国方面曾经提议免费送航空母舰给中国的陈年往事，原来才发现俄罗斯坑印度改装航空母舰的做法其实是从法国人这里学会的哦。印度嘛，当时还挺高兴哦，虽然花费了几十亿美金巨资，还算得到了一艘比较现代化的航空母舰和米格29舰载战斗攻击机，很是风光了一阵子。不过现在看来，印度国产航母建造工程举步维艰，研发中的国产舰载机就连本国海军都坚决反对将来上舰，就可以知道印度虽然花了大价钱，其实根本没有从俄罗斯手里学到什么真本事。原因很简单，现在就连俄罗斯自己要打修一下唯一的航空母舰都困难重重，看来俄罗斯海军建造水平也不怎么样。以前的中国虽然穷点，眼光却放得很长远，建造航空母舰的核心技术就是再难也要靠自己一步一步艰苦学习和摸索拿到手。还是那句话，有关国防建设的核心技术一定要掌握在自己手里，光是想着外购把希望寄托在外国人身上是靠不住的。